稣，我哋多谢你，因为你咧系充满慈爱恩典嘅，你嘅充满大能，我哋嘅能力，我哋嘅生命都喺你里面嚟嘅。哈利路亚，多谢天父，多谢天父，神啊，喺你里面有充满嘅能力，有一切嘅能力，我哋可以全心仰望你，倚靠你。求主帮我们放低啲所有嘅重担，所有嘅烦恼都全然嘅放低。哈利路亚！我哋一齐多谢天父，多谢耶稣，多谢天父，多谢耶稣。我生命在于你，我盼望在于你，我生命在于你，我盼望在于你，我力量在于你，在于你，在于你，我生命在于你，我盼望在于你，我力量在于你，在于你，在于你，我一生我哋终赞称扬。但我们生命不在乎这个世界一切，甚至我们最亲的人，我们都不能够控制到他们，我们不能够掌握到他们，因为他们是另一个生命。有时我们就背着他们的担子，我们因为他们而很苦，但我们首先从神得力，我们先有力量去修补我们任何的关系，或者是帮助某些我们想帮的人。求主帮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在神的里面，我们再唱，我生命在于你，我所有盼望在于你，不是在于人的。我生命在于你，我盼望在于你，我力量在于你，在你，在你，我生命在于你，我盼望在于你，我力量在于你，在你，在你，我生我哋颂赞之扬，追住你，我哋颂赞感恩，要尽我心思，要尽我力气，因我盼望在你主，我生命在于你，我盼望在于你，我力量在于你，在你，追你，我生命在于你，我盼望在。
神的同在，圣灵啊，我们真欢迎你，因为你是能够医治我们，安慰我们，加力给我们，有神的同在，我们什么都不用惧怕。哈利路亚，多谢耶稣，圣灵，我们真欢迎你，圣灵你我真欢迎你，神应承的，他一定祝福的，亲近他的人，他一定大大的祝福的。亲爱的天父，多谢你，天父多谢你，主耶稣多谢你，求你以你的爱来触摸我们的心，触摸我们每个人，以爱触摸我们的心。你以爱更触摸我心，
所见过中不难也不再困扰，你热爱金钟我和心，使我再感到你临在。全能的真神，谁能像你呢？唯有你是至圣至荣的那位。主，我们来到你面前，你跟前就是来敬拜你，渴慕你。主，我们敬拜你，全能的真神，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你凡事都能，在你是没有难成的事。所以无论我们带着什么重担，我们都可以说神必有出路，神必有出路，神必定开路，神必定跟我们一起，耶稣有你万事足，我们不需要担心，不需要忧虑。我敬拜你全能真神，
我哋敬拜神，神一定同我哋一齐嘅，神一定祝福我哋。所以我哋深信神中意我哋啊，我哋就可以开心啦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就爱我，爱我，我哋可以好开心，可以轻松跳，可以轻松拍掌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就爱我，爱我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就爱我，爱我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将爱我，我，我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将爱我，我，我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将爱我，我，我。我小孩将我，在他身上坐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将爱我，我，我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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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将爱你，你，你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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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孩将我在他身上坐，耶稣喜爱小孩将我，我，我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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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稣喜爱小孩，像爱你，你，你，爱小孩像你，在他身上坐。耶稣喜爱小孩，像爱你，你，你。叫出来啊！
哈利路亚，将啲重担叫出嚟。哈利路亚。都深信神掌管一切，有神万事足。即使世上有几多问题都唔紧要嘅，即使世上有几多问题都唔紧要嘅，我哋放低一切重担烦恼，唔紧要嘅，唔使孭住第二个人噶，自己负责自己就得噶啦。每个人自己负责自己，开开心心，轻轻松松。每一个人自己负责自己嘅，我哋开开心心，倚靠神，遵从神就足够啦。多谢耶稣。